我想最近我去屈臣氏买东西的时候呢，发现一个现象，就是我不晓得你们去屈臣氏买东西有没有常常听到它的那个广播系统，就是会有什么，一个叫唐琪的，一个什么，就是算一周运势啊，比如说你射手座啊，然后你未来怎样怎样如何如何啊，金牛座如何如何，然后水瓶座如何如何，有听过这样子的那个广播吗？大家很多人都有去那个屈臣氏买东西的那个经验。我不是在打广告了哈，就是其实大家很多人对未来会发生什么事情都其实充满了好奇。那其实启示录也是一样，启示录里面所记载的都是有关乎未来的事情。启示录是在初代教会，也就是在大概第一世纪、第二世纪那个时候形成的。在那个时候，对于未来末世，其实我们都知道说，从耶稣以来一直到我们现在都叫做末世。这么长2000多年，甚至于到以后还不晓得多少年的这段时间叫做末世。好，这段这么长的期间里面，到底发生什么事？大家都充满好奇。所以每次有人想说，看启示录吗？好，快看看。但是一看下去就什么7碗啊、7印啊、7号啊，那是什么东西啊？然后就开始那边自己就开始发挥无限想象空间，因为大家对末世的一些事情都很有兴趣。但是我们会发现，那些启示录里面很常看到的都是一些大灾难，还有上帝的审判的一些记载，那些预言。好，面对这些大灾难，可能在台湾还算是一个和平安定的地方，感觉不太到末世来到。可是我们会看到一些世界性的消息，包括IS 的那个恐怖组织，他们常常在中东地区啊，有一些人道的迫害，一些战乱，那顶着宗教的旗帜，然后四处迫害他们以为的敌人这样子。然后也看到很多的饥荒、战争、国际性的冲突越来越大，特别是最近这1-2年来，那个地球暖化的现象不断的产生。我不晓得大家今天有没有发现，周报里面有加一个浅绿色的缝线带，因为我是这个缝线带是我们使用之前保留下来，就是用剩保留下来，因为环保嘛哈，这是之前的缝线带。那夹这个缝线带的用意就是为了印尼的地震跟海啸。我想大家都知道这个消息，印尼的地震海啸造成他们当地非常大的一个伤害。那在那里也有教会。今天是普世圣餐纪念主日。所谓普世圣餐，就是普世性的，我们教会是普世性的，耶稣基督是全世界全地的主。所以当我们的肢体，当我们在印尼那边的肢体，不管是印尼还是世界各地的肢体有需要有缺乏的时候，我们其他的肢体就应该要补足他们的需要。好，这是普世性的概念，那也是圣餐其中一项很大的意义。其实我们领圣餐最大的意义，因为我们从耶稣的身体从一到多被破碎到多，然后再合一，透过在基督里的爱，我们再合一。所以圣餐其中一个意义，也就是我们要济弱扶贫，我们要帮助不足的。所以今天在这个奉献，如果你的奉献是放在这个信封袋里面，如果刚才有来得及，或者是你还不了解，还来不及为印尼的赈灾来奉献的话，可以待会会后一样，你把你的奉献，你愿意为了印尼当地的赈灾来付出自己一点心力的时候，你可以把你的奉献放在这个信封袋里面，然后会后可以再拿过来前面这边奉献袋奉献，这样子也是可以的。好，所以读启示录我们对未来充满了好奇，可是读启示录绝对不是要预测什么命运，不是像那个什么一周运势也好啊，或者是有些人碰到更艰难的事情就要去算命啊。像以前牧师还不是基督徒的时候，我也跑去算过命，就想说你就是已经走到哪都已经碰壁，就觉得路好像走不下去，然后就跑
去算命，希望这个算命的这个圣米亚仙，这个算命仙能够指点迷津，看我能不能杀出一条血路这样子。算命的人都很期盼听到好消息，可是通常这些消息都是很不堪一击，都是经不起考验的。好，所以读启示录绝对不是为了要预测命运，也不是为了满足我们的好奇心，好像我们读了以后，哇，知道之后可能会怎样，然后去跟人家宣扬说，我知道以后会怎样怎样，好像是自己很了不起这样子。未来会发生什么事情？真的在圣经除了启示录以外，还有许多的书卷，都已经耶稣也好，或耶稣的门徒也好，都已经有预言未来会发生什么事情。而许多的大灾难，其实现在都已经开始展开，陆续展开。在过去，在初代教会那个时候，一个遭受迫害的环境里面，他们在读这个启示录，其实是充满盼望。他们虽然在生活上遭遇许多的痛苦，生不如死，但是他们的盼望是在于，他们知道耶稣基督的应许，这一切的灾难都会过去。他们知道他们所受的苦不过是暂时的，很快就会过去的，苦难终将过去。好，那我们现在我们台湾太平盛世，没有什么大不了的，顶多来个地震、台风扫一下，哇，大家稍微好像有点紧张，然后过没多久复原了啊，又好了这样子。人其实是蛮健忘的对一些苦难，我其实是蛮健忘的。好像虽然没有面对什么大逼迫，但是在生活当中却充斥了许多的诱惑，比如说金钱的诱惑、权力地位的诱惑、色情的诱惑，一些男女关系非常的乱七八糟的男女关系，还有网络。这个时代网络的诱惑真的很大呀，阿门吗？点头不是因为你在打瞌睡，点头是因为没错，网络真的是很大的诱惑。在外表看起来，我们好像没有遭受什么大逼迫，但是在不知不觉当中，我们的信仰其实已经正在面对大逼迫。我们的信仰其实已经遭受了莫大的患难，可是我们可能还像温水青蛙，没什么感觉。启示录在这里，如果最近我们有跟着新眼光的进度，会知道说，启示录是专门写给在亚细亚7间教会的信。这7间教会，7是个完全数，所以在这里说7间教会其实是指整体教会的意思。当然，包括历世，不只是当代的教会，也包括历世历代的教会，当然也包含我们。所以这7间教会就好像是一面镜子。当我们在读启示录第2章、第3章，看到上帝借由耶稣基督，再借由天使，再借由约翰把这些东西写下来的时候，我们就要意识到，这不是跟我无关的事情。这7间教会的写给7间教会的信息也是写给我们看的。它们像是一面镜子，把我们的问题给反映出来。所以我们会看到，在圣经在启示录里面不断有一句话重复说，凡有耳朵的都应当听圣灵向众教会所说的话。这些话不单是给牧者听，也不单是给长职同工听，是给每一个人听的。启示录在第1章的1到2节一开始，他说，启示录是耶稣基督的启示，就是上帝赐给他，叫他将必要快成的事指示他的众仆人。他就差遣使者晓谕他的仆人约翰，约翰便将上帝的道和耶稣基督的见证，凡自己所看见的都证明出来。从启示录的第1章第1节、第2节，我们可以知道，我们所读的这些预言，启示录的一切的记载，是上帝借由耶稣基督启示，然后呢，从耶稣基督再启示使者，我们也可以说是天使，然后再从天使启示给他的仆人约翰，就是写这封书信的约翰。我想当上帝要把末世的一些情况展开在约翰面前的时候，这一些大灾难，这一些
这一些预言、这些审判的信息。我想没有一个人在过去牧师的经验里面，没有一个人去算命的时候是开心的。每一个会去算命的都是已经快不行了这样子，然后就是心事重重啊，就是一副好像就是抬不起头来这样子。绝对没有人是开开心心的去算命，因为你开开心心你就不用算命了嘛，开开心心的算什么命呢？好，但是今天约翰在一开始要揭示这一卷书卷这一封信这个启示录的时候，在一开始他却用对三一上帝的颂赞来揭开这一切大灾难也好，对末世的预言也好的这样子的序录。他用颂赞开始，因为约翰知道，若不是借着耶稣基督，就算我们知道未来会如何，我们也不能改变什么，对我们也没有任何的益处。所以今天的经文从第4节记载到第8节，我们先看麻烦 Kevin 帮我放经文的那一部分，或者大家可以看周报，周报的背面也有经文。第4节的经文说，约翰写信给亚细亚的7个教会，但愿从那习在、今在、以后永在的上帝和他宝座前的7灵，并诚实作见证，从死里首先复活，为世上君王元首的耶稣基督有恩惠平安归于你们。短短的这一句话，习在、今在、永在的上帝，圣父上帝和他宝座前的7灵，7就是个完全数，就是圣灵上帝，并那诚实作见证，从死里首先复活，为世上君王元首的耶稣基督，就是圣子耶稣上帝。圣父、圣子、圣灵三一上帝，就在短短的这一句话里面展现出来他们的全能，并说透过他们有恩惠平安归于你们。我们看见因着全能三一上帝所带给我们的恩惠，我们才能有如今的平安。而这恩惠是借着耶稣基督的宝血。在第5节说，他爱我们，用自己的血使我们脱离罪恶，又使我们成为国民，成为他父上帝的祭司。我们都知道耶稣基督谦虚降世为人，谦卑虚己降世为人，他甘愿成为众人的赎价，成为全人类代罪羔羊，使我们得以重新跟上帝和好，重新使我们有份于上帝圣洁的国度。耶稣基督为上帝的慈爱跟怜悯诚实做见证，他用他自己的生命来做见证。耶稣基督若没有死，就不会有复活，没有死就没有复活，也因此我们才能参与荣耀永恒的国度，才得以坦然无惧的服侍这位全能三一的上帝。圣父、圣子、圣灵三一上帝不但是全能、全知全能、无法测度、圣洁公义的上帝，也是以马内利，随时与我们同在，随时可以成为我们随时帮助的上帝。透过耶稣基督的启示，我们才有盼望。在耶稣基督里，我们要来读启示录才有意义。如果不在耶稣基督里读启示录，是完全没有意义的。在耶稣基督里读启示录，就是因为我们知道，即便我们要大祸临头了，也必知道他必不撇下我们，也不丢弃我们。诗篇27篇第10节这里说，即使父母会丢弃我们，照理讲虎毒不食子，照理讲父母是应该不会丢弃我们，但是这诗篇27篇第10节说，就算是即使父母会丢弃我们，耶和华上帝也必收留我们。耶和华上帝也必收留我们。我们如此深信，是因为我们有许许多多，当初之前我们在读希伯来书的时候，我们有读到，我们有许多的见证人，如同云彩般围绕我们。
我们在这些见证人的身上，我们看到了许多美好的足迹，美好生命的见证，以至于我们可以学习他们的样式。现在牧师就要来举一个你们都很熟悉的一个见证人，就是你们在，特别是青少庆这一次在夏令营有摩西队，对不对？摩西都是大家很熟悉的一位我们的前辈，信仰大前辈。摩西的见证，我们对摩西的故事大概了解多少呢？我们不晓得知不知道，就是摩西他最后要死之前，摩西他因为一些事情、一些错误，以至于本来摩西是要带领以色列百姓进入迦南地嘛，可是因为碰到了一些事情，惹上帝生气了，上帝就说我不让你进去那个我应许流奶与蜜之地。哇，摩西就很不准，可是他虽然很不准，但是他还是继续带着这群以色列人继续往前进。好，等到他已经快要死期将到，可是他那个时候其实还算健壮了因为圣经也形容他在120岁死的时候，他也是非常的精力都没有衰退。可是就在他要死的那个时候之前，上帝就告诉他说：“摩西，你要上那个尼波山，然后死在那里。”这个记载有读过吗？好，不知道，那牧师这样讲你就听哈。上帝就说：“摩西，你就上尼波山，然后你会死在那里。”对摩西，如果今天我不是摩西，我辛苦了一辈子，好啦，我80岁开始受你的呼召啦，然后带着以色列人绕旷野，在这过程当中，我还惹上帝生气。然后呢，本来上帝应许说要带这些以色列人进去那流奶与蜜美好的地方，我这么辛苦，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吧？然后最后好啊，你不让我进去就算了。然后你今天告诉我说你上那尼波山，我已经年纪大把了，你还要我爬山，好，没关系啊，我也上山。可是你却说我要死在那里。弟兄姐妹，如果今天我是摩西，然后上帝告诉我们说某某人，我知道你的辛苦了，你也很努力服侍我，但是今天呢，请你上个阳明山，然后你就死在那里。你要去哪里？头壳又不是坏掉，我还有力气，我还要多活好几年。你叫我这样子去爬上去，然后就死在那里，什么话？可是摩西不这么想，摩西他就顺服，然后他就爬上去，他就爬到了尼波山上。在他要死以前，上帝让他看到了一幅他想都没有想到的画面。上帝把全迦南地，也就是那个应许之地，全部指给他看。那个时候没有空拍机耶，而且除了那12个探子以外，还没有人踏进过迦南地。摩西是没有看过迦南地的。而我相信那12个探子当初派进去的12个探子，他们看到的也只是局部的、片面的。可是上帝却给摩西看到这几个鸟瞰图，整个这么宏观的应许之地。如果今天摩西没有必死的决心他如果没有必死的决心，顺服上帝，爬上尼波山，他不会看到，他真的到死都不会看到应许之地，他到死都不会看到那荣耀的国度，他到死，这一切跟他都没有关系。我们看到摩西这样子必死的决心，他的见证。然后我们再来看众教会的见证，在启示录里面有说7间教会，然后我们再继续往后看，会发现许多千万的人，天兵天将、天使，包括长老、众天使，然后千万的人，还有从四方各族各方一起簇拥到圣洁宝座前，这一些不断颂赞、不断赞美的这一些人都
都是已经付上代价的殉道者，也就是得胜者。我们也是跟他们一样，是被拣选上帝的儿女。照理讲，我们也应该跟他们一样成为得胜者，也应当可以为我们的上帝诚实做见证。然而，在太平盛世，就像刚才牧师所说的，在台湾生活这么好，我们要透过什么来见证我们的上帝？没有，对长老教会来讲，讲道是礼拜最重要的一个部分。教会的中心是敬拜，敬拜的中心是讲道。透过讲道，我们可以思考自己与上帝的关系。其实讲道，每一篇讲道，我们都是从圣经开始，上帝的话开始，然后借着耶稣基督的启示，透过上帝的仆人，也就是牧师传道，透过上帝的仆人传讲出来，并且借着圣灵运行在我们当中，我们得以省察自己是否站在真理里面。我们要思考自己是否应该要有所调整。所以讲道是把会众把大家引到上帝的面前。问题就来了，领到上帝的面前，跟上帝直接面对面。有一句台语叫做"吼大力的卖造"，意思就是说你胆子真大。当我们被领到上帝面前的时候，上帝是看穿你的一切的。可能我们会像彼得说，他对着耶稣说："主啊，离开我，因为我是个罪人，我不配，我不敢，我一切的软弱缺点，我一切的不足够，我一切的罪都被你像 X 光机这样扫过，什么都一点都不留。"就像之前牧师有分享过牧师的见证，很多牧师做过的事，有的我根本都忘记了，这上帝记得一清二楚。所以说穿了，讲道不是取悦人啊，而是要置人于死地。当我们透过讲道，你们被带到上帝面前，我们一起被带到上帝面前的时候，不是要取悦你们，是要置人于死地。怎么说呢？因为没有死就没有复活啊！每一个主日都是复活的小主日。我们如果要复活，我们生命如果要更新，我们就必须要有必死的呼召，我们就要有必死的决心。在之前我们读希伯来书4章12节说，上帝的道是活泼的，是有功效的，比一切两刃的剑更快，甚至魂与灵、骨节与骨髓都能刺入剖开，连心中的思念和主意都能辨明。这句经文大家或许还有印象，因为那个时候牧师有特别在讲这段经文。所以上帝的话语就是那个道会刺入剖开我们的肺腑心肠。所以当我们在跟上帝面对面的时候，当我们在读上帝的话语，当我们在聆听上帝的话语的时候，我们就要有流血的心理准备，我们就要有死，我们就要有必死的心理准备，因为有死才有复活。好，我就举些例子，有关于上帝真理。牧师传道常常在教导，圣经也写得很明白，说什么呢？说我们要和好，要宽容，要彼此相爱，接纳彼此。可是有一些人仍然把过去记的那些仇恨、不开心的事情总是放在心里，一直翻旧账，不断的翻旧账，过去的事情一直记着，没有办法放下，没有办法在耶稣基督里放下。好，再来还有就是要坐在最小的弟兄身上。我们做一些事情，我们服侍人，我们奉献，我们是要坐在最小的弟兄身上。也就是说，我们要不求回报。当我们在服侍上帝的时候，我们要不求回报。讲到不求回报，这就让我想到，常常我们会说，圣经说我们要甘心乐意的奉献。在奉献这个部分，其实在福音书里面我们都知道很熟悉的两个例子，一个是寡妇的奉献。寡妇已经是非常的弱势中的弱势，也没有什么依靠，但
是他愿意不计代价的奉献。寡妇的奉献是不计代价的。另外还有一位是青年财主，他想要跟随耶稣，他说：“耶稣，所有的诫命我都守了，还有什么是我可以做的呢？”他觉得应该没有什么事情，他应该觉得耶稣一定要赞美他。啊，你真是做得太好了，你来跟随我吧。殊不知，耶稣怎么跟他说？耶稣说：“你要变卖你一切的财产，然后周济穷人。”对于一个财主来讲，我们讲说现在劳方，不管是劳方啦、资方、劳资双方常有冲突嘛，不管是劳方、资方，或者自己做生意，或者是学生啊，要学测啊，还是去申请推甄啊之类的，分数都要算得很清楚。那小数点几位45度都要算得很清楚的，不然你就少了0.5分，你可能就掉了一个学校这样子。我们现在都很会算计，也很会计算。我们可能常常在奉献的时候，不知不觉，我们会跟这个青年财主一样，我们会计算很多，到底值不值得？特别对于都会区的信徒，当我们拥有越多，得到越多的时候，是不是就真的离天国越来越远？不要想我们受了洗就一定可以进天国，受洗不过是拿到进天国的入场券而已。大家对入场券应该都有一些概念，就是好，我去买票，现在很方便啊，去 7-Eleven、iPhone 啊，你要买什么演唱会的票啊，什么什么的，好 iPhone 机拿，然后或者是高铁票啊，什么之类的，好，你票买了拿着，哇，这个入场券我拿很久，会不会放到哪里不见了？你要找不到，早就不知道丢到哪去了，还是说你已经那个入场券已经脏污了，脏掉了？当你拿着入场券要进天国的时候，哇，那个耶稣说：“啊，你这个是哪里的入场券？好像不是天国的入场券，你走错地方了。”我不晓得是天国的入场券，因为看不清楚了，脏污的，上面沾染了尘埃。不管是和好、宽容、彼此相爱，还是说要坐在最小弟兄身上，还是要甘心乐意的奉献，等等等等，很多，有这么难吗？有这么难做到吗？不是牧师没有教，不是上帝的启示说得不清不楚，而是我们不愿意为上帝去改变。说穿了，我们就是不愿意殉道。说穿了，就是我们不愿意殉道，不愿意为耶稣做见证。如果我们是这样子的，我们就好像那一些当耶稣要被钉在十字架上的时候，围观的那些群众，围观的这些群众在想什么呢？他们心里想，这个耶稣总算要死了，该死，他早就该死了，因为他是个这么可怜又可恶的人，因为有耶稣这个人的存在，让我全身都不舒服。如果没有耶稣，我干嘛要算这么多？我干嘛要不计代价的奉献？如果没有耶稣，我想生气就生气，我想怨恨一个人，我就恨他一辈子。哪一种？我们是愿意为了耶稣殉道，见证耶稣基督的爱，还是我们就是眼睁睁的看着耶稣被钉上十字架？当我们吃他的饼、喝他杯的时候，我们一点感觉都没有。这个月开始要团契会长的改选。若我们相信耶稣基督是以马内利同在，我们相信耶和华上帝是丰富供应我们的上帝，那我们就要勇敢回应上帝的呼召。千万不要想说，哇，要选会长了，哇，那这个月的团契我就请假不要参加好了，这样子我就不会被选到。我就不会被选上团契会长，也不会被团契会长盯上，然后变成他的干部，这样子很麻烦。
不是会长干部，若我们没有被选上，我们只是一般的器友，只是一般的信徒。但若我们相信我们与这荣耀的国度是有份的，我们就应该更勤加参与聚会，因为参与的本身就是美好的服事。当我们体贴同工的心，就是体贴耶稣的心啊。当我们体贴同工的心，就是体贴耶稣的心。我们可以主动的去协助什么？当聚会开始的时候，我们可以主动的去协助布置场地也好，这是大家都可以做得到的事。或者是说，活动结束之后，我们可以帮忙收拾场地，这也是大家可以做得到的事情。不用等着别人去拜托、去招呼，我们主动的、自动自发的，就可以怎样？就可以做到万民皆祭司。万民皆祭司绝对不是口号而已。我们不要再当局外人，我们是荣耀国度里面的一份子。待会儿我们会领圣餐，纪念耶稣基督为我们所做的牺牲。圣餐不在乎吃喝什么，不在乎它有效无效，是有效饼还是无效饼。因为在新约这个时代，恩典的时代，圣餐就是一个象征的意义。重点已经不是是不是用什么东西去做的，重点是在纪念我们蒙救赎的恩典跟那个过程，跟耶稣为我们牺牲的那个过程。若不是圣父上帝的怜悯，若不是圣子耶稣的救赎，若不是圣灵上帝他的感动，我们没有一个人可以凭着自己心里相信，口里承认耶稣基督是主。若不是圣灵的感动，我们无法口称耶稣基督是主。若我们没有在耶稣基督里，恐怕我们在这个已经被启示出来的末世，这个末代，恐怕早就哀哭切齿，躲都不晓得要往哪里去躲。今天的经文第8节，主上帝说：“我是阿拉法，我是俄梅嘎，是昔在、今在、以后永在的全能者。”他说：“我是 Alpha， 我是 Omega。Alpha 跟 Omega 是希腊文字母的第一个字母跟最后一个字母。主上帝说：“我是 Alpha， 我是 Omega， 是昔在、今在、以后永在的全能者。”三一上帝如此的浩大，令人敬畏，却又如此深爱我们，体贴我们的软弱。因着耶稣基督的牺牲，我们得着救赎的恩惠，我们得着属天的祝福，我们得着永恒以马内利的同在。在耶稣被出卖的那个晚上，他的心里没有自己，只有我们。在耶稣被钉在十字架的那个时刻，他的心里也没有自己，只有我们，只有一群无知、胆小又怕事的人。当他复活得国度荣耀以后，他心里所惦记的仍然只有我们，仍然只有我们这一群充满自责、内疚，在他面前好像又抬不起头来的我们。因着信，因着相信，我们才能被称为全能三一上帝的子民。因着相信，我们才能成为忠信的见证者。因着相信，我们才能没有自己，唯有上帝国度荣耀的盼望。我们的信心有多大，上帝就为我们成就有多少。接着我们要一起来领受圣餐。